开车需要加油或是充电呢，你的车子才能够继续在路上奔驰。而日本丰田汽车呢，最近不断是领跑节能，不但在电动车系当中呢领先世界各大车厂品牌，在太阳能驱动车型的研究上面也突破了瓶颈，前景可期。丰田汽车携手夏普日本新能源总和开发机构，试图结合高效太阳能面板、电池和数十年累积的造车工艺，打造理论上可以免插电持续上路行驶的车辆。一旦成功，足以颠覆汽车产业。太阳能车的优势在于不需要充电的设施，只要靠的是取之不竭的阳光，就可以透过太阳能板充电。目前全电动车的销售早已超越传统汽油汽车，但必须使用插电设备充电，也就是得在全球兴建充电站网络。然而太阳能却无需这类成本，如果搭配足够蓄电能力的电池容量，即使在夜间也能行驶。太阳能驱动的车辆可能一举超过仍在开发的所有能源技术，包括充电式混合动力车和氢燃料电池车等等。不过全太阳能驱动车的实现可能还是需要一段整合的时间。目前日本丰田和韩国现代汽车都已经在一些商用车款的车顶上加装太阳能圆板，但是能够提供的电力极低，电压也稍显不足，目前只够音响系统使用而已。丰田汽车今年7月起已开始测试新款的太阳能动力车 Solar Prius，但距离能够成为量产级别，永不需要靠插座充电的目标仍然有一段路要走。后续还得开发更高效能的电池组以及储备电能的新技术，相信在不久的未来就可以和消费大众见面。中天中望整理报道。